一位特立独行的美容师消失得无影无踪，几个月后，他残缺的尸体被发现塞进了冰箱里。案发现场位于一对夫妇家中的地下室，但两人都声称与这起案件没有任何关系。带着怀疑的态度，警方进行了深入调查，通过各种线索，他们发现了一段扭曲的关系和为了掩盖真相犯下的残忍罪行。那么究竟发生了什么？接下来让我们走进这起案件。大家好，我是大熊。今天分享的案例发生在美国俄亥俄州杨斯敦，这里位于俄亥俄州东北部，临近宾夕法尼亚州边界，常住人口大约82000人，其中白人占 51%， 非裔美国人占比 44%。 杨斯敦曾经是一座繁荣的钢铁城市，巅峰时钢铁总产量位列全美前3位，但在20世纪后期，随着美国钢铁行业走向衰退，这座重工业城市也受到巨大影响，工厂大量倒闭，下岗工人不断增加，犯罪率也一直居高不下。为了改善这种负面形象，该市进行了一系列改革，他们拆除了大量废弃工厂，大力发展旅游和新兴行业。如今杨斯敦已经成为了一座创新型城市，在2012年被福布斯杂志评选为俄亥俄州第4适合养家糊口的地方。主人公香农·格雷夫斯出生于1988年11月4日，案发时28岁。香农成长在一个重新组合的家庭，在他5岁的时候，父亲才得知了他的身份。由于生母没有抚养能力，他被送到父亲家，与2个同父异母的姐弟一起生活。虽然香农的身世比较特殊，但好在继母和姐姐对他非常照顾，他在一个充满关爱的家庭里快乐长大。生活中的香农是个自由自在、不受约束的女孩，她有一间属于自己的公寓，一直和男友阿罗图居住在那里。香农平时不玩社交媒体，也不喜欢使用手机，所以绝大多数时间家人都不清楚她的具体去向。也就是这个原因，当她毫无征兆地消失后，家人才一直没有察觉。2017年6月22日，香农的家人已经3-4个月没有她的任何音讯了。她错过了好几个重大节日，甚至连关系最亲近的姐姐生日也没有出席。感觉事情有些不对劲后，香农的父亲给她的男友阿罗图打去了电话。阿罗图表示，两人在几个月前就已经分手。据他所知，香农和新男友已经搬到了俄亥俄州克利夫兰市。这种事情在香农的身上并不少见，以前他就经常不打招呼，独自搬到别的地方。不过为了安全考虑，香农的父亲还是决定跟女儿通一个电话。可是这通电话在尝试了多次后一直没有接听。香农的弟弟安东尼奥又给姐姐发去了问候短信，片刻后安东尼奥收到了回复，对方表示他们找错人了，这不是香农的手机号码。这条短信引发了香农家人的担忧，随后他们向当地警局报告了失踪的消息。接到报警后，警方很快介入调查，他们决定先从香农的信用卡和手机记录开始着手。想要获得相关信息，需要等待一定的时间。等候期间，警方先对香农的男友阿罗图进行了询问。阿罗图一直坚持一开始的说法，他表示自己也没有香农的任何消息，他不知道香农新男友的身份，也不清楚两人具体的去向，只是知道他们搬到了克利夫兰市。尽管警方对阿罗图的说法表示怀疑，但由于还不清楚香农的具体失踪时间，他们没有办法核实阿罗图的不在场证明，所以在这种情况下，警方只好先按照他提供的线索尝试调查。接下来，警方来到克利夫兰市进行了大规模排查活动，他们在当地警方的协助下，使用了一切办法，动用了各种手段，但一段时间后，仍然没有香农和她男友的任何踪迹。这条线索中断后，警方又深入了解了香农以往的感情生活。据知情者透露，香农一直很喜欢和坏男孩交往，她的历任男友几乎全都是有过犯罪前科的人员，其中有一名叫约翰的男人最为可疑。约翰和香农在案发前曾经同居过几年时间，他们的感情很好，一直过得非常稳定。导致两人分手的原因是约翰触犯法律，被关进了监狱。在监禁期间，香农向约翰提出了分手。得到这条线索后，警方又对约翰进行了调查。通过查询约翰的监禁记录，警方发现他在香农失踪期间就已经被释放。现在警方有理由怀疑约翰可能与这起案件有关。
于是警方找到他进行了询问。约翰表示，他已经很久没有香农的任何音讯了，最后一次与香农接触发生在4个月之前，当时他刚刚被监狱释放，出来后第一件事情就是打算和香农复合，两人就以前的感情问题进行了长时间交谈。期间他得知香农已经有了新男友阿罗图，不过阿罗图对香农并不好，香农打算再给阿罗图最后一次机会，如果阿罗图仍然不改变自己，香农会考虑和他重归于好。约翰的说法不但没有洗清嫌疑，反而让警方更加相信他可能因为感情问题对香农实施了报复。虽然警方比较怀疑，但还是因为缺少具体的失踪时间，警方没办法对约翰采取任何措施。此案由于间隔了数月时间才报告失踪，这让警方的调查增加了很多困难。当务之急，他们必须要尽快查明香农的具体失踪时间。通过手机服务商和银行方面提供的材料，警方得知香农的手机和信用卡在2017年2月份就没有了记录。香农的手机号码由于不再继续缴费，被重新分配到了其他用户手里。此时警方丢失了唯一能找到香农的希望，他们只能推测出香农的失踪时间发生在报告失踪的4个月之前。由于时间跨度太大，加上也没有任何线索，案件的调查很快陷入停滞。2017年7月29日，香农报告失踪的1个多月后，警方接到了一通令人震惊的报警电话。Yeah, my name is Ted Esteban. I live Devitt Avenue, Camo, Ohio. Okay. Me and my wife were just found a dead body in our freezer. Dead body? Freezer up. Yeah. All right, it's okay, sir. Is it a male? Is it a female? I think it's a female. I need a Camo police here right away. 接到报警后，警方很快来到了事发现场。在一个崭新的冰箱里，他们确实找到了一些人类的残骸。这些残骸只有四肢和躯干，头部不见了。在进一步确认受害者身份之前，警方首先对发现残骸的凯恩夫妇进行了询问。起初警方并不相信凯恩夫妇是无辜的，他们把两人分开，单独进行了问话。根据凯恩的说法，大约在1周之前，一名叫安东尼的朋友向他求助，家里的电源坏了，维修需要几天时间，问他能不能在电源修好之前，先把装满牛肉的冰箱暂时放在他的家里。凯恩听到朋友的请求后，想都没想就直接答应了。当天下午，安东尼就和2个朋友把冰箱送到了家中。凯恩发现送来的冰箱上加装了一把挂锁，当时他就感觉自己有些被冒犯了。凯恩认为安东尼这个人小心思有点多，为了怕他偷牛肉，还把冰箱锁上了。不过碍于面子，凯恩并没有直说。寒暄几句后，他就把安东尼一行人请出了家中。几天过后，凯恩的妻子吉尔在做饭时发现家里的牛肉没有了，于是就来到地下室，准备拿几块安东尼冰箱里的牛肉。虽然冰箱被锁上了，但这点小问题完全难不住吉尔。他用一把厨刀3两下就拆掉了拧在冰箱上的螺丝。当吉尔打开冰箱后，发现里面塞满了一些黑色的垃圾袋。他认为牛肉不可能会放在垃圾袋里，于是就叫来凯恩帮忙查看。凯恩小心翼翼地打开了垃圾袋，结果他们被眼前的一幕吓到了。原来冰箱里放的不是牛肉，而是一具残缺的尸体。随后凯恩马上拨打了报警电话。审讯结束后，警方拿到了尸检报告，法医通过指纹对比的方式，很快确定了受害者的身份。这些残骸就是他们一直在寻找的失踪女孩香农的尸体。此时警方已经有了3名嫌疑人，他们分别是发现残骸的凯恩夫妇以及凯恩口中送冰箱的男子安东尼。经过分析后，警方认为凯恩夫妇不具备作案嫌疑。首先，他们和香农并不认识，其次，两人在审讯时对这件事情的发生和经过描述的完全一致。排除掉凯恩夫妇的作案嫌疑后，剩下的就只有安东尼一个人了。在对安东尼的身份调查时，警方发现这名嫌犯还是个老熟人。所谓的安东尼其实是阿罗图的假名，每当阿罗图贩卖违禁物品的时候，他通常会使用安东尼这个昵称。警方还了解到，阿罗图在香农失踪后不久，就和一名叫卡特里娜的女子搬进了香农的公寓。因为公寓在香农的名下，所以警方很轻松就获得了搜查令。在对两人的住所检查后，警方找到了一把锋利的剁肉刀、部分干涸的血迹以及一本冰箱的说明书。
除此之外，他们还找到了最有力的证据——冰箱上挂锁的钥匙。这些发现足以证明阿罗图和卡特里娜与这起案件有直接关系。随后，警方以谋杀罪将他们逮捕。在被逮捕后，阿罗图和卡特丽娜一直否认这件事情，直到警方拿出相应的证据后，他们才改口说冰箱是自己的，但不清楚里面装着什么东西。他们把全部责任全都推到了好朋友凯恩夫妇身上。显然，警方是不会相信两人的说法。为了找到定罪的证据，他们只能继续调查。在警方搜集犯罪证据的过程中，香农的前男友约翰发挥了重要作用。约翰也一直非常怀疑香农的失踪与阿罗图有关，所以他在私底下通过自己的人际关系对阿罗图的行踪进行了多方面打听。最后，约翰获得了一条重要线索。有人看到阿罗图和卡特丽娜在一名叫史蒂夫的朋友家焚烧了一些东西。警惕性极高的约翰马上把这件事情告诉了警方。警方在对史蒂夫家检查后，发现当时的火堆还在，他们从灰烬里找到了很多有价值的线索，其中包括一条带有香农名字的手链。有了这些证据后，警方对史蒂夫进行了询问。在给史蒂夫说明事情的严重性后，担心惹上麻烦的史蒂夫很快交代了他知道的所有事情。史蒂夫表示，当晚阿罗图告诉他，香农和别的男人跑到了其他城市，他对这件事情感到非常气愤，所以打算通过焚烧香农衣物的方式断绝两人的关系。当晚除了阿罗图和卡特丽娜以外，还有一名叫安德鲁的男子也帮着他们一起焚烧了衣物。得到这条线索后，警方又找到安德鲁了解情况，不过安德鲁十分不配合，他声称当晚发生的事情全都忘记了。这种拒不配合的表现让警方怀疑他也可能参与了这起案件。为了找到真相，警方又通过各种手段联系到了一名叫杰米的女子。杰米是安德鲁公开的情人，安德鲁和妻子米歇尔还有杰米经常在一起多人运动。通过杰米的供述，警方终于得知了案发的全部经过。根据杰米的说法，阿罗图没房没车，是个整天无所事事的不良青年。在与香农交往期间，阿罗图的衣食住行全部要靠女友香农的支持。本来两人过得好好的，香农也没有什么意见，但不安分的阿罗图又背着香农在外面结交了好几位异性伴侣，其中一位就是现任女友卡特丽娜。严格来说，卡特丽娜并不能算是阿罗图的女友，因为阿罗图平时基本不怎么搭理她，只有在找不到发泄对象时才会找到卡特丽娜。卡特丽娜对阿罗图的态度截然相反，她非常痴迷阿罗图，有时为了给阿罗图解决生理问题，她甚至会在楼下等到凌晨。两人这种不正常的关系在持续了一段时间后就被香农发现了。由于阿罗图的脾气非常暴躁，加上私生活也比较混乱，于是香农就产生了离开他的想法。阿罗图肯定不愿让香农离开，因为他还要靠香农生活。为了担心失去现有的一切，阿罗图就有了杀害香农、霸占他的公寓和汽车的想法。这个想法也得到了卡特丽娜的支持。卡特丽娜一直对香农非常不满，她嫉妒香农的美貌，也想通过这种方式讨好阿罗图。2017年2月25日，这天是个周六，香农没有上班，正坐在沙发上看电视。阿罗图趁香农不注意，用事先准备好的锤子狠狠敲在了他的头上。香农应声倒地，很快就没有了生命体征。简单收拾一下后，阿罗图把香农的尸体拉到了卡特丽娜家的车库。由于两人都没有处理尸体的经验，于是阿罗图又通过社交媒体找到了一名叫安德鲁的男子。安德鲁绰号叫死亡骑士，不知道他之前有没有过处理尸体的经验，但他一直在网络上吹嘘可以帮任何人解决这种烦恼。收到阿罗图的消息后，安德鲁拿着工具就来到了卡特丽娜家的车库。三人用准备好的防水布在车库里制造了一个密闭空间，防止血迹飞溅到墙上。在里面，阿罗图和安德鲁合力把香农残忍分解。处理完毕后，卡特丽娜提议使用某种液体让香农彻底消失。经过商量后，三人都非常赞同这种方法。于是卡特丽娜又到沃尔玛购买了12加仑的分解液体。购买这种液体需要提供身份证明，并且对购买数量也有相应的要求，所以仅依靠买到的这点液体不足以完全分解掉香农。在处理完头部后，他们又把剩余的残骸拉回了香农的公寓。他们购买了一个新的冰箱，打算等攒够足够的液体后再继续完成这项工作。
接下来的4个月里，不知道是他们太懒了，还是因为没有买够分解液体，这项工作一直没有完成。香农就这样一直被放在公寓的冰箱里，直到阿罗图得知香农的家人报警后，他为了担心警察会搜查公寓，所以才着急把冰箱转移到了朋友凯恩的家里。根据杰米提供的线索，警方又调取了阿罗图和安德鲁的社交媒体账号。通过查询聊天记录，警方确信了杰米的说法。令人感到震惊的是，这件事情发生后，阿罗图告诉了身边很多朋友，但这些人在得知后并没有报警，而是选择帮助阿罗图隐瞒这件事情。其中安德鲁的妻子米歇尔更是在警方介入后多次威胁这些知情人不要说出真相。当警方掌握了这些证据后，又将帮忙处理尸体的安德鲁以及他的妻子米歇尔抓获。2017年9月21日，香农遇害的7个月后，案件进入了审判流程。在法庭上，阿罗图承认了47项指控，他被判处48年至终身监禁。卡特丽娜也承认了较轻的指控，他被判处18年监禁。安德鲁因为参加处理尸体被判处12年监禁。米歇尔因为恐吓证人和妨碍司法公正罪被判处2年0.5个月监禁。最后再说一下受害者之一的凯恩。从相关的采访报道中可以看出，凯恩的精神状态非常不好。凯恩表示，他从这件事情中总结的最大教训就是不要轻易相信任何人，即便是交往多年的好友，他也可能随时会做出伤害你的事情。这些年过去了，他现在还对这件事情心有余悸，每当路过地下室或者看到冰箱的时候，心里都会莫名的发慌。好了，本期案件分享到这里也就结束了。如果您喜欢我的节目，请帮我点赞加关注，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我是大熊，下期见。